春风吹，照过来，我是北辰，谁怕谁好啦？我是北辰，欢迎大家观看我的新一期视频。今天呢是猫和老鼠已经1周年了，恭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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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呀！小时候大家也经常看视频，猫和老鼠给我们带来了很多快乐。哎呀，但是不过过了好长时间啊，好多年啊，幸好出了一款猫和老鼠的游戏让我们玩，又找回了当时的那个快乐的时候，跟小伙伴一起倒数偷奶酪，非常的欢乐呀。北辰也是19年6月多份，然后更新了猫和老鼠的第一期视频啊，不过到现在已经1年了，然后猫和老鼠这款游戏也已经1周年了，咱们先回顾一下1年前的感觉吧，看一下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北辰，欢迎大家观看我的新一期猫和老鼠的视频。嘿嘿，今天我又来调皮了，这款游戏真的太好玩了，推荐大家玩老鼠，蹦蹦跳跳，笨猫抓不到，非常的开心。想和北辰一起玩的，赶紧下载加我好友哦。我想开始我今天的皮皮秀之旅，继续当我的老鼠，而我的任务就是别让猫抓到，然后找到地图中的奶酪，推入洞中，最后一步砸开墙，逃出去，就算我的胜利了。咱们直接开始游戏，开始今天的皮皮之旅。下面大家已经准备就绪了，先把我的侦察兵放出去，找到奶酪。呀哟，等会儿开始，我就先把这个运走，马上开始喽。找奶酪的时候，在地图上注意一下猫，现在那个猫正在餐厅呢，正在逮捕着我的另一个队友。兄弟，你先躲会儿，别让抓到了，我们先推奶酪喽。哎，刚找到一块，让队友搬走了，搞得我白跑一趟，赶紧去其他的地方找奶酪，需要5个呢。哎，发现个蛋糕，哎，不行了，搬不走就解决掉，先吃了再说。哇，吃了跑得好快呀，好像长了飞毛腿一般。快去找奶酪喽！哎，又一块奶酪，快！来，兄弟，我帮你，咱俩一起推。OK， 现在已经3块了，我们也快胜利了，加油，兄弟们！好了，奶酪全部找到了，现在可以打洞逃跑了。奶酪我一个也没推进去，哎，多亏了我这些队友啊！这个洞就交给我吧，你们去找猫玩去吧。获胜了，兄弟们，太好玩了！想和北辰一起耍的，赶紧下载加我的好友吧。我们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如果你现在正有烦恼不开心，那就和朋友或者和我一起找回童年的快乐吧，赶紧登录一起开黑吧。